欢迎收看 Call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是 Mike。 首先我们照例来看一下昨天周三的市场情况。那么昨天的澳洲是本地出台了最新一个季度的 GDP 数据，那么这个数据出来呢，也是超过了市场的预期，因而呢帮助了澳洲股市有所上升。但是由于呢昨天下午的时候呢，中国股市出现了不同程度的回调，因此呢澳洲股市最终收盘的时候呢，只有小幅上涨了0.2%，最终是收盘收在了5424点。那中国方面的刚才提到了，曾经上证指数在昨天白天时间里面呢，一度是冲上了3100点，是皆大欢喜。但是非常不幸的是呢，到了下午最后一个小时的时候呢，上证指数再一次从3100点回调至前一天的收盘价格附近。最终呢，上证指数呢仅仅是上涨了大约是2个点，涨幅为0.04%。深圳方面呢，不但没有上涨，在最后一个小时还倒跌下跌回来了0.2%。那么欧美方面昨天呢，整体来说变化并没有那么大欧洲股市呢，三个国家分别有大约是0.6%左右的上涨。那么这样一来的话呢，那也使得德国指数在昨天是创下了2016年以来的新高，就是终于是爬上了2016年的新高。那与此同时呢，美国方面，美国三大指数呢在昨天有轻微下跌，跌幅也非常之少基本上呢全周现在呢维持的价格，以华尔街为例的话呢，道琼斯指数基本上是维持在18500点的上下，每一天的波动呢都在大约是0.5%以下那昨天黄金价格依然是大约是下跌了5块钱左右结束了。这样一来的话呢，黄金也是结束了过去3连涨石油价格呢相反则出现了大约是1.5%左右的反弹重新爬回到45块5毛钱左右。那么在今天我们热门话题着重要说一点的是呢，在目前来看，市场上的执牛耳者呢依然是为美是也什么意思呢？就是目前依然是美国引导着全世界的金融产品。那么在过去几周我们看到呢，这个全世界的金融产品是反复的波动波动是非常之大整个市场呢自从美联储说完话之后呢对于它的走势其实几乎就是过去8个月以来的完全相反的姿态怎么说呢，就是今年上半年上涨的在过去2周是下跌，那今年上半年下跌的呢在美联储说话之后呢都开始了上涨。那这样的趋势呢原本我们预计呢可能要至少要维持到美联储要加息1次到2次之后，谁知仅仅只过了2个星期都不到，现在的趋势呢原本已经反转的趋势却再一次神奇般的又折了回来这样来说的话呢，就是相当于一辆车打了一个180度的转弯，开了不到50米又转回去180度再转回去所以说现在绕了一个大圈，现在又回到了起点。目前过去3天的走势呢，就是今年上半年整体的走势那是什么原因导致的这个情况呢？其实我们分析来分析去，今年呢从年初到现在，整体世界格局并没有太大的改变换句话说，中国的经济放缓也没有改变，日本在刺激没有变化，除了一个英国要退出欧盟之外，其他并没有什么惊天动地的消息。唯一有所不变化的呢，就是美联储要不要加息，加几次息这个呢就像是旧社会里面的裹脚布简直这个话题是又臭又长那么从年初投资者对它的期望值呢，从4次加息到后来2次加息，到6月初可能加1次息，到了7月底呢可能1次都不加这整一个过程呢其实就是一个美元不断在走弱的一个过程从预期的4次加息，当时美元一度非常强盛，我们记得石油当时只有27块钱，黄金只有1100，到后来呢市场预计可能只加2次了，那个时候油价大宗商品已经开始大量反弹，到后面预计加一次甚至于预计不加，那个时候呢油价、黄金、铁矿石等等资源价格曾经一度是触及了今年的高点。那么在过去2周这些价格发生了巨大的转变，其首当其冲的原因呢，就是市场把美联储原来预期值可能1次甚至于0提高到了至少1次最多2次甚至于2次的可能性看似是非常之大。那也正是由于这个加息预期值的转变呢，使得美元在过去的1-2周时间，特别是在美联储讲完话的那一周，是突飞猛进的狂涨一度呢
曾经看似是要逆转今年上半年的趋势，但是呢，随着美国连续三个经济数据的出台啊，这三个经济数据呢都没有达到市场的预期，使得目前呢绝大部分的投资者都觉得，美联储说到九月份有可能不排除要加息这句话呢，完全就是在骗小孩唬人的啊。也正是由于这个原因，使得市场的预期对于美元加息从最多两次，或者说有可能两次，现在呢降低到两次几乎不太可能，最多也只有一次。因此，这个态度的转变也使得在过去几天交易日里面呢，美元持续的走弱，持续的下跌啊。那我们知道美元下跌，那么有什么产品是能够受益于美元下跌？当然了，这个就是今年上半年走势里面走的最好的大宗商品，石油、黄金、铁矿石、铜等等等等。那什么产品呢，能够是得益于美元上涨呢？我们知道这个美元在今年到年底之前，可能很有可能呢，或者说有很大的可能是会加一次啊，这个趋势是不会改变的。因此呢，很多投资者呢啊，就是因为这个趋势的转变啊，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面呢，受益于美元上涨的就是那些啊非美的，或者说是除了美元以外的其他货币，或者说以其他货币来定价的产品。怎么说呢？比如说美元上涨了，那么相应的欧元呢、澳元呢、这些货币就会下跌。那我们知道之前的经济政策刺激里面啊，如果货币下跌，那么相对应的股市就会上涨。因此，我们看到欧洲的股市、香港的股市、日本的股市，在过去的一两周时间里面呢，都已经纷纷出现了上涨信号。其实这些呢，都是一个投资者呢，对于资金转换，或者是把资金从东墙拆到西墙的一个过程。换句话说，大家其实都已经知道，美国可能在九月或者是十二月要动手。那么，即使它只是最后加一次息，但一旦动了手，美元始终还是会在那段时间会走强，美国的股市有可能会下跌。因此呢，在这样的情况下，大量的资金或者大量的美国股市呢，很有可能会逐步被换成其他货币来结算的股市啊，这个呢也是我们需要重点关注的。那我在过去几天着重提醒到，在未来的三四周时间，我们重点可以看的产品呢，就是那些以其他货币来结算的产品啊，比如说啊，我们甚至可以考虑的呢，是以这个港币结算的恒生啊，欧元结算的德国指数啊，甚至于在未来的话呢，以其他货币，比如说海外人民币来结算的 A50 产品，也是我们可以考虑的范围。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市场最新的产品啊，这个单个产品。首先来看澳洲股市，澳洲股市呢，真是一个不争气的仔啊，昨天一度还曾经是爬上一小时通道线，可惜不到一个小时又被打回原形啊。目前呢，看似是越跌越多啊。那而且呢，现在在测试了九月，今天是再一次测试了九月二号的低点5355。如果这个价格能够保持住不被跌破，那么就会在一周之内形成一个双底结构啊，就是 double bottom 啊，双底。这个走势呢，有利于未来继续上扬。但是如果这个5350关键支撑线被打破，那么双底结构被打破，那么澳洲的指数或者说澳洲的股市将很有可能去下探至另一个支撑线。那么下面一个离它最近的支撑线呢，大约是在5306点，也就是说5350跌破之后，至少大约有45至50个点的下跌范围。所以今天我们可以考虑的策略呢，可以在5350的价格挂单卖出。第一目标就是5408，第一目标是5308啊，或者呢买入单我们可以激进一些，挂在5408点，保守一些呢挂的稍微高一些，在5420的价格啊。大家记得需要使用的是止损式买入啊 ，buy stop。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澳元方面，澳元呢在过去几个交易日也是连续出现了上涨，应该说准确的说是叫做震荡上扬。就是虽然说它每一天上上下下，但是呢每一天都会创出新高啊，
这个就叫做是震荡上扬，几乎来说是天天创新高啊，走势非常凌厉。那目前我们从长期的日线走势来看呢，澳元几乎一直是保持在日线通道线之上啊，也就是说，如果这个日线的长期走势通道线没有被打破，那么澳元在目前上涨的趋势就不会发生改变啊。今天我们可以考虑的对于澳元来说，可以考虑呢，短线啊，基本上呢还是按照过去48小时的范围来参考，买入价可以考虑在0.7720，而卖出价呢，则可以考虑在0.7648。再来看一下石油，美国油方面，石油价格呢，我们知道呢，现在的走势啊，距离3天前的高点，仅仅只有一步之遥，大概还有2毛钱的这个距离。一旦冲破了3天之前46.9块的高点，那么下一档石油价格将会冲击48，甚至于49块的这个目标。因此，我们今天的挂单相对来说，对于石油可以相对激进一些啊，在47块完整价格可以考虑挂单买入。第一目标仅仅只有8毛钱，47.8啊。第二目标，或者说我们在跌破了今天早上最低价，回调的最低价46.4以下，可以挂单。第一目标呢也是非常的近，在45.95左右啊。那么接着最后我们来看一下黄金方面啊，黄金价格呢在昨天冲击了2次1352.8失败之后啊，出现了10块左右的回调。最终是下跌到1342左右呢，再次出现反弹啊。目前整体呢就是在1352至1342上下10块左右上下波动。那么我们今天可以选择的策略呢，整体来说啊，可以在经跌破了昨天最低价1341.7之后呢，挂单卖出，挂在1341.50的价格啊。买入价则有两种考虑。激进一些的话呢，可以离现在近一点，1348.5就可以挂单进场。如果你保守一些的话呢，则挂在昨天的最高价，也就是1353再去挂单买入啊。那最后今天投资者需要注意的事件呢，在白天已经发布了澳洲的贸易数据，到了晚上9点45分啊，欧元区会做出最新利率决议。然后到了10点30分澳洲时间呢，欧洲央行将会发表啊记者招待会，就是他们的利率声明。到最后晚上凌晨1点，美国会发布他们上一周石油的储量数据。因此今天晚上对于欧元以及对于石油来说将会有重大波动，投资者呢需要小心对待啊。那感谢您收看今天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是 Mike， 我们明天再见。